入1.25升的牛奶。今天我们做酸奶，然后现在是晚上，快12点了，所以我们讲话小声一点。开盖加热，然后加入糖，60。6勺。对的，聚焦，加一点点盐，你看非常非常少。然后把这些奶煮开，等到奶滚，然后就是搅拌，然后把它煮开，等到这些牛奶都滚。然后为了防止粘底，就要一路搅拌，就像我们煮粥一样。这个锅跟那个碗呢，大碗都要洗干净，不能有任何油，然后要用开水烫一下。好，可以。好，滚了滚了。哦，好多泡沫啊！刚好刚好。这边准备好一点酸奶，就是我们是上次做的剩下的。如果家里没有的话，可以买那种外面现成的，你吃剩下的，你可以事先先拿出这一点出来。要做之前，冰箱先拿出来，不要让它太冷。这边大概1汤匙半的酸奶，这样子的，放入这个温度计。大概50度左右。把这边的牛奶倒在刚刚的酸奶里面，把它和开。混好之后就把它倒进去。好，包上保鲜膜。现在是凌晨1点，等明天早上起床的时候放入冰箱就可以了。大概6个小时。大概6个小时左右。早上起来可以把它放进冰箱啦。给老二吃的时候，就把这种橙子，然后中间掏空，弄成这种一小块一小块的。因为我婆婆买的这个蓝莓是 jumbo size，就是那种巨大的，所以我怕哼唧一下子会噎到，就不太安全嘛。虽然我现在知道，其实她自己能一个蓝莓这样吃下去的，但是还是会担心。姐姐，那。我自己喜欢加granola，然后就是像麦片一样的那种。我买的这个里面还有点葡萄干。好香。